菜场买的时候看起来嫩红的鲜肉，回家才发现颜色暗淡，不太新鲜。买过菜的人多少都有这种经历，除了自己没经验以外，罪魁祸首还是商铺里的生鲜灯。不过有个好消息是，从今年12月1日起，这种生鲜灯真的要被禁用了。这里是知识 TNT。在今年的8月份，我国的市场监督总局公布了《食用农产品市场销售质量安全监督管理办法》，其中第7条就明确地表示了，在销售农产品的时候，不得使用误导消费者的设施。从下个月开始，大家再也不用担心会被花里胡哨的灯光所蒙骗了。不过，这生鲜灯又是什么时候在我国兴起的？它的作用原理又是怎样的？为什么国家会对这种生鲜灯直接禁用呢？生鲜灯之所以能够在之前风靡全国，就是强调了食物颜色与人们食欲之间的关系。我国有句形容美味佳肴的成语叫做色香味俱全。之所以色能够排在最前面，就是因为在没吃到嘴之前，大家判断一个东西好不好吃，主要就是从它的造型上来判断。想象一下，在你的面前放着2份汉堡，一份是正常颜色的，另一份则是蓝色的，那么你会倾向于吃哪一份汉堡呢？我想绝大部分人都会选择前一份汉堡，原因就是它看起来让人更有食欲。而生鲜灯恰好就利用了消费者的这种心理，从食物的颜色上入手，通过改变人造灯源的颜色，运用混光的方法，让灯光的颜色或者是色温更偏向于某种特定食材所需要的颜色。而食材所需要的颜色恰好就是食材本身的颜色。这种生鲜灯的作用无非就是让红的更红，绿的更绿罢了。这样看起来就会让食材显得更加新鲜娇嫩，实则可能已经放了好几天了。生鲜灯是什么时候在我国兴起的？虽然有关对生鲜灯的讨伐是从最近几年才开始的，但是实际上我国生鲜灯出现的时间非常早。在1984年的时候，在我国就已经出现了生鲜灯，用一种带了灯罩、布满小灯珠的 LED 光源，给售卖的食材加上一层诱人的滤镜。可以说，从那个时候开始，生鲜灯在我国农贸市场上就已经开始流行起来了。有相关从业人员也说到，早在20多年前进入这个行业的时候，就有推销生鲜灯的人主动上门来找他，并且业内也都是这样做的，已经在几十年的时间内将生鲜灯固化成了一种装修习惯，能够让店内的整体氛围更好。无论是从生鲜灯在我国最早出现的时间来看，还是从业内人员的表述中看，生鲜灯在农贸市场流行的时间至少已经有了几十年之久了。几十年的遮羞布如今就要被扯下了，也不知道那些卖家会不会一时之间不习惯。根据人民日报去年7月份的报道，当记者在福建省的多家商店、超市以及农贸市场做调查的时候，发现基本上没有不使用生鲜灯的商家，并且大部分都是对肉类、果蔬、海鲜等进行不同灯光的照射。拿肉类产品来说，当记者在一家超市的肉类摊位上随机拿起一块包装好的猪后腿肉之后，分别在生鲜灯和自然灯下做了对比，然后发现猪肉在自然灯光下的时候呈现的是淡粉色，而在生鲜灯的照射下则明显的增亮增红，看起来更加的新鲜。只不过这样的新鲜却是一种假象。国家为什么会直接禁用生鲜灯？去年7月份，一位记者在福建省的多家商店、超市以及农贸市场做调查的时候，发现基本上没有不使用生鲜灯的商家。营业人员告诉记者说，这种鲜肉摊位的生鲜灯现象是最普遍的。在这种灯光的照射下，消费者很难辨别肉类的新鲜程度，即使肉不新鲜了，但是在灯光下就像是刚杀完不久的样子。从营业人员的话中也不难看出来，生鲜灯对于消费者的误导有多么的大了。从上述的描述中，虽然已经明确了生鲜灯的存在确实会对消费者产生误导，不过国家可以出台政策进行整顿，为什么会直接下令禁止使用生鲜灯呢？国家之所以直接禁用的原因，除了生鲜灯会对消费者存在误导之外，更重要的是，目前我国对生鲜灯这一块没有明确的标准。如果仅仅是下令整改，不让用误导性最大的红灯，那其他颜色的生鲜灯呢？
黄色、白色、紫色的生鲜灯能用吗？什么色温、显色系数的生鲜灯能用，什么不能用呢？这些问题目前根据我国的现行标准都无法进行准确的回答。那既然如此，还不如都给禁用，这样子管理起来还更加的方便，也能够避免商家后面再钻空子了。最重要的是，能够为人民群众营造安全放心的消费环境。而从下个月办法实施之后，市场监督管理部门也将会对食用农产品销售者进行宣传教育，严格管理。对于不符合标准的照明灯具，先是进行警告处理。警告之后仍然不改正的，将会处以罚款5000元以上3万元以下的罚款。相信在政府和人民的监督之下，这种利用生鲜灯坑骗消费者的不正之风一定能够被止住。困扰了大家许久的生鲜灯，也将在新的月份中逐渐从大家的生活中消失。知识天梯，专注你不知道的食物科普，我们下期再见。